大家好，今天我们来介绍儿科主治医生考试当中的第3章症状和体征。在这一章当中，它的主要特点我写出来了，其实就4个字，叫做一盘散沙。所以其实这一章的课程是所有课程里面最无聊、内容最分散、大家最抓不住考点的一章。所以如果你是一个从头刚开始看书、刚开始复习的考生，其实我告诉你，你把这一章先跳过去你不要看这一章，你也不要做这一章的题，因为你现在做了也会忘。那这一章适合什么时候来看呢？它适合于你把其他所有的章节都已经分别的学习，分别的做了一些练习题，回过头来再看，因为它里面总结的是各个的症状。这些症状其实是分散在我们平常的各种常见的疾病当中的，不管是发烧也好，胸痛也好，腹痛也好，呕吐也好，你单独的拎出来每一个症状，它其实背后都带来了一系列疾病。所以在这一章当中，对于我们复习带来了很多的难度。那我们现在就要说一说这一章到底应该怎么看，说说这些题怎么考，这才是最重要的。什么样的题可以考？大家今天跟着我一起来过第3章的内容。说实话，在我看来，你们就是听听就好。那有一些地方我会告诉你，你不要看因为它没法考，不好出考题。但也有一些地方，比如说像分级分度，这个地方就非常容易出考题。比如说卡血的严重程度，比如说肝脾肿大的分级分度，比如说发烧的分的严重程度。那这些因为它有一个我们说可以作为一个小表格，可以作为一个1、2、3级别，这种题目在考试当中非常容易出现。当然伴随着这一部分，你就会发现有数字，比如说 20% 啊 10% 啊 15% 啊，对于这一部分的内容我们要额外的记清楚。当然这部分在整个章节当中其实内容是很少的。第二，什么样的题可以考呢？就是跟儿科相关的这些常见病。比如说举个例子，呕吐没有带胆汁，喷射性的大量的呕吐，吐完了还很开心，然后又要吃，引起了体重不长，小朋友容易出现营养不良的现象。让你来猜想一下它大概是什么样的疾病。那这一部分题可以放在相应的章节里面考。所以这一章说来归齐，对这一部分分级分度大家要引起重视。所以我们下面来一个一个的过它里面的症状。我们遇到的第1节就是关于发热。那么好了，要想了解什么叫发烧，你得知道什么是正常体温。正常体温有不同的测定方式，我们大多数习惯的是测夜温，说35度到小于等于37度之间都算是一个正常可以接受的体温。37度5以上我们叫有发热，所以像37度3啊37度4啊，我们其实都算认为可以是正常体温。那一旦上了37度5了，我们说这个小朋友发烧了。一到38度以上，家长们就往往比较紧张了，所以在38度到39度我们叫做中等程度的发烧中等程度的发热。我们在老百姓之间，他跟你讲述病情的时候说，哎呦，我们家孩子高烧不退，你一问体温说多少度了？39度5，哎呦，都奔40了。你会发现高热的代表是以39度到41度。实话说，超高热41度以上的很少有很少有。所以在第一个我们遇到的症状发热当中，对于发热的级别要求掌握，要求会背，有可能会出题。在这里还有一个出题点，也曾经考过，就是关于不同种类的发热。如果说它的发热曲线是蹭窜上来，停了好长时间，然后再下来，持续了好几天，然后才下来，我们叫它激流热。它的比较典型的代表就是像大叶性肺炎，
炎症在肺部，一个大叶整个的改变。还有一种体温高高低低，上上下下，上上下下，这种在临床上也非常常见，我们叫它持张热，张弛有度，24小时之内体温波动，注意大于等于2度。比较常见的，我们常说的败血症有细菌感染，所以你看败血症和化脓性的感染，这其实差不多都差不多，都是有一个严重的细菌感染。结核病也有可能出现这种表现，所以在结核病当中，不完全是一个低热、午后低热、乏力、盗汗这些症状，也有可能会出现持张热的现象。双峰热考的很少，考的不多一般是在24小时之内有2次小波动，所以叫双峰。还有像间歇热，突然间上升，隔几天之后再发作，这些考的就比较少了。所以对于激流热、持张热这2个部分的概念是需要掌握的。下面还有一些热的这个样子和概念和它的举例，并不要求大家会背，因为考试的几率比较小。有限的时间，我们希望大家能够抓住重点，所以如果有时间就看一看，没时间就算了。哪怕说哎呀，万一你这个老师压错题了，万一就考了一个什么双向热怎么办呀？其实我觉得偶尔落掉1-2道题问题不大，这些题目其实你抓住更重点的内容就可以了。从发热的分类和病因来说，这部分内容不好考，先说明白不好考，没法单独出题。当然发热的原因有跟感染相关的，也有一些非感染因素，我们大家比较熟悉的是跟感染相关，比如说像细菌感染。那咱们就看看这些疾病，这一部分建议大家怎么做呢？你在读书的时候，你肯定还是要溜一遍大概的内容。遇到这些疾病，停下来想一想，你是不是熟悉它的临床表现？是不是熟悉它的首选用药？是不是熟悉它的考点？如果不熟悉，翻过头去看一看每个章节的细节。这就是为什么我建议大家现在别看这章节，没用，你等看完全书之后，翻过头来再复习。所以拿它当个复习。我们说感染的因素，比如说细菌感染呀、病毒感染呀，还有一些其他的感染。咱们就拿细菌感染的败血症来说，说到败血症，你是不是能够想起新生儿的败血症有可能会表现不典型？什么表现呀？不吃不动，反应不好，体温不升，然后体重不长，有可能黄疸迟迟不退下去。如果考你做题的话，你能够找到的题眼在咱们历次的考试当中咱们也要总结一些经验教训。历次的考题当中能够找到的题眼，比如说妈妈在产前有严重的发烧现象，比如说孩子的生后肚脐有感染，这些都有可能是一个潜在的感染源，让这个孩子出现全身症状。一旦他吃得不好，长得不好，反应不好，你的第一根弦就要绷紧，它有可能是一个全身感染，有可能是败血症。咱们再往下看，有个猩红热，这个我们在感染性疾病当中还会讲到。说到猩红热，你是不是能够想起来，我们说猩红热最病原体是什么？溶血性的链球菌。它的临床特点是什么呢？除了有这个发热之外，为什么叫猩红热呀？它就像在一块红布上撒了一把沙子一样，它会起皮疹。这种皮疹像鸡皮一样疙疙瘩瘩非常辣手，甚至有的地方直接描述摸起来的皮疹像砂纸一样。孩子会有化脓性的扁桃体炎的特征。那首选用药是什么？是青霉素。如果你看书看到败血症，有个想法，有可能考什么样的题？猩红热能够蹦出来病原体、临床表现、首选用药，就说明你这些疾病掌握的都没问题了。
说到结核病，我们在这里今天不是为了把每一个疾病扩展的讲，我只是给大家点一点思路。说到结核病，你能不能想到结核病如果是结核性的脑膜炎，它有可能会出现什么样的脑脊液的特征？这些是考试必考的内容。除了细菌感染之外，一些病毒也会引起发烧，比如说麻疹啊、手足口病啊、血痘啊、流行性腮腺炎啊等等。其他的疾病，比如说弓形虫感染、螺旋体、利克次体，这两个都比较少见，也不太好考。弓形虫有可能会提示你家里面有养阿猫阿狗的经历，还有一些是分类不明啊，这个地方也肯定不会拿出来单考，不用看书。有一些疾病其实是非感染性的，你看非感染性的因素有特别多，比如咱们比较了解的打疫苗之后的发烧，它就属于一种比较典型的生物制品引起来的发热，但它与感染因素无关。还有比如说这个孩子有严重的烧伤、创伤，有脱水的现象，开始带出来了轻度的发热表现，脱水热呀、烧伤烫伤呀，它们都与感染无关。还是说这部分的内容不好考，所以往往不会作为单独的考题。有没有可能出一道很少见的题，下面哪种情况的发热与感染无关？这是有可能的，那你就要动脑子想一想了。比如说像类风湿性关节炎呐、恶性肿瘤啊、甲亢啊这种内分泌代谢性的疾病，它都跟感染因素无关。对于发热的诊断，第一件事情是明确你是不是真性的发热。我们在临床上见过一个孩子特别有意思，家长的主诉是发烧我一量那个体温呢，我摸了一下他摸了一下他，我觉得不是很烫，但是呢我给他测了个腋温，确实是39度，我觉得有点怪。39度的小朋友呢，手脚不热，手脚也没有冰凉的现象。你知道发烧的时候往往应该手脚冰凉，或者是至少在散热的时候浑身都是滚烫的。不是，我就比较想了想，我说这样吧，你把衣服少穿点，你也别走，你就站我面前我先看别的病人，你在这待会儿我再给你测体温，你也不能去别的任何地方。孩子就有点脸色，就有点不愿意。但是呢，我跟家长已经明确要求了，你在这等着吧。过了一会儿我再测体温，他也没出汗，体温是完全正常的，摸着还是不烫，手脚温度还是正常，说明他压根儿就不是一个真性发热。所以这一点是让我们临床医生有一个临床的思维，一定要判断他是不是真性的发热。当然我们还要参考一些病史，这些病史包括像高度热型发烧的间隔等等。伴发症状包括皮疹有没有咳嗽，有没有胸痛。那如果说发烧、咳嗽、流鼻涕，你就得想是不是普通感冒如果这个题干里面告诉你了现在双肺有喘鸣音，你能够想到什么内容呢？有可能是一个毛细支气管炎。再比如说，如果是一个发烧，现在有呕吐、有腹泻，大家听好我现在真是随便给大家出例子了。发烧、呕吐、腹泻，腹泻的次数呢6到8次，开始有血便出来。8个月的孩子，孩子一会儿一哭闹，一会儿一哭闹。我给到这些选项的时候，大家其实就已经要开始往下整理诊断的思路了。你想想看有发烧，有腹痛，对吗？这是伴发症状里面的有腹痛出现，发烧、腹痛、有呕吐，这是胃肠道的事儿。一会儿一哭闹，还有血便排出。在小年龄段的儿童最怕什么？最怕肠套叠，那是一个威胁生命的疾病，那你应该让他去做个超声的检查。如果超声再告诉你是一个同心圆，那说明诊断没有问题，就是套上了，你要考虑赶紧给他做
气背灌肠给它推开。所以这就是了解发烧相关的诊断步骤。当然我们还要做一些体征的检查。如果这个孩子有发烧，有淋巴结肿大，注意啊，发烧、淋巴结肿大2个症状。然后呢，发烧迟迟不缓解，发烧已经超过5天了，有眼睛红、嘴唇红、手脚甚至开始有点肿。你要想什么疾病？有可能它是个川崎病，你要做心脏彩超的检查，它有可能需要使用阿司匹林，使用 IVIG 就丙种球蛋白的治疗。所以讲这一张 PPT 实际上跟我们考试关联不大，注意啊，跟我们考试关联不大，更多的是让我们在解题的时候有一个清晰的思路。所以你看鉴别诊断，你要判断出来他是不是真的发烧了，发烧的高度啊、热型啊、询问病史啊等等。鉴别诊断这部分呢，我们也不要求大家掌握，不要求大家考，因为没法考，肯定不会有一道题问你发热都要做哪些实验室检查，不可能，一定是放在每一个疾病里面，包括像血象的检查。如果在血常规当中发现了有幼稚的细胞出现，你可能要往白血病那里怀疑。如果血常规的检查基本上是正常的但是我发现了尿液的异常，我就要往肾脏去考虑。如果这个孩子有发烧，有尿液当中的大量红白细胞，我要往尿路感染去考虑。所以不同的检查是跟临床疾病密切相关的，我们在这里不用详细讲了。鉴别诊断，我在这里的这些包括像咽拭子啊、血培养啊等等，我也不在这强调了，它不可能出现在我们的考题里面。影像学检查骨髓穿刺胸腔穿刺、腰穿等等，也不可能单独考。治疗原则还说不考，我就敢跟你说不考，因为它没法出题。发烧怎么做呀？给退烧药，对吧？这叫对症治疗。支持治疗呢，一部分的孩子由于发热的时间比较长，他有可能会需要静脉营养，有可能会需要输血的这种支持疗法。还有一部分小朋友会用到实验性的治疗，比如说咱们说败血症，他可能仅仅有发烧这个表现，但是他精神非常差，我们会给他使用经验上的抗生素，这就是实验性的治疗之一。当然还有中药，在我们的考核当中，所有的中成药、所有的中药疗法、中医疗法通通不考，这一部分完全跳过。第二节是卡血，卡血和呕血不一样，卡有这个咳嗽这个动作，所以它指的是跟气道相关的，它是指下呼吸道喉部以下的气管、支气管和肺组织的出血，然后经过口腔卡出。那么所有累及这个阶段的疾病都有可能会出现卡血的症状，有可能是因为严重的支气管的炎症，比如说咳嗽的非常非常剧烈，毛细血管破裂了出现的卡血，也有可能是出现在新生儿，我们说新生儿的肺出血，当然也有可能是与心血管相关的，包括像一些急性传染病呀、新生儿的出血呀，还有一些异物吸入这种物理化学因素的刺激。临床表现往上走的，那就是血丝、血块，还有一些陈旧性的铁锈色样的东西，还有一部分卡到了嗓子眼儿又咽下去了，表现为从消化道排出去。还有一些不容易察觉的在我们儿科当中也涉及到有一些间接出血的症状有贫血的表现。前面说的都不是重点，这张表格特别容易考，我把这个地方画了个五角星，希望大家引起重视。这就是我所说的，咱们在症状与体征这一章节当中能够出题的点，分级分度，1、2、3度，
随便拎出来一个就可以考你，就问你2度，下面关于2度卡血哪一个描述是正确的？因为这里面涉及了2组数值。第一组数值是从临床表现来说的，卡血量和循环血量的关系。5到10%， 15% 以上。还有一组数据是跟血液学检查有关的，因为卡血，因为血色素的丧失而出现了贫血症状，这个孩子有没有红细胞和血红蛋白的下降？轻的人，大家可以想想，痰中带血，就是有个小血丝儿，对吧？有个稍微有一点点小血丝，那肯定不会影响到血色素，所以血常规是正常的，失血量小于循环的 5%。如果是2度卡血，症状就比较重了，失血量是5到10%，血红蛋白和红细胞计数下降 10% 到 20%。最严重的是3度卡血，就是大口喷血。你一想大口喷血那个画面，是不是失血量很多？所以有效的循环血量下降超过 15%。不仅有大量失血的症状，血色素下降很快，并且开始出现了失血性的休克，会出现血压下降。红细胞计数、血色素下降 20% 以上注意20% 以上这个数字。所以这是1、2、3个程度。在这部分内容当中容易出考题，建议大家把这张表格，如果你想说这张我完全跳过，第3章症状体征我不想复习了，那你把这张表格额外的抄在一张纸上，这张表格要背下来。诊断和鉴别诊断这部分先别看了，其实不考就是你要问病史啊，你要看他几岁啦，以前怎么样，有没有频繁吐的表现，要查体，听听心肺的情况，看看有没有因为贫血，因为总是卡血出现了营养不良的现象，有没有血压的下降，有没有心率的增快等等。当然还要做痰液的检查。婴幼儿呢，可以采用胃液，所以你看痰液、血常规，还有一些特殊检查都可以做。鉴别诊断我们基本上也不怎么考。还是那句话，有呼吸道疾病的，它就会有咳嗽这个动作。如果是因为咳嗽动作出来的痰中带血，这就像卡血。但是如果这个人本身有消化系统的疾病，比如说有呕吐、有恶心这样的动作，那它出来的有可能是呕血。儿科呢，常见的一些卡血的疾病，在这里面有一些是需要记住的，我会给大家勾出来。第一个，支气管扩张症用的是高分辨率 CT 没什么可说的，考点每次都特别集中，就考这个诊断方式。肺炎其实一般不怎么考，肺结核也容易考肺结核因为是单独的一个章节，肺结核会考它的临床症状、结核菌素的特点、PPD 的判读等等，单纯和卡血一起考，考的不太多。肺脓肿不怎么考，特发性的肺含铁血黄素沉着症考，这个疾病肯定会考的不放在这里就放在呼吸系统疾病当中。一般是3到5岁，他可能会发现有一个贫血的状态。当然我们要做肺穿刺要能够找到在痰液当中找到含铁血黄素细胞才能够诊断。其他的疾病考的又不是特别多了。那在这里面我把有一些疾病稍微扩展一点，稍微多说2句。第一个呢是关于支气管扩张症，他的咳嗽千言不愈。我们都知道肺部就像一个树根一样应该是越到下面就越细。如果有一部分的支气管发育不好，它有支气管扩张，这个地方就容易形成炎症，它的咳嗽是反反复复出现，因此有一个经久不愈的病史。总是咳浓痰，一变换体位，这个浓痰就刺激就咳嗽出来了，所以强调的是咳痰量是比较大的。
有一部分的病人会有卡血的病史，考点集中在这个检查上面，高分辨率 CT 作为首选。肺炎呢列在这儿，其实大家就是看看就行，因为肺炎本身在呼吸系统疾病当中就很重要。我记得我当年上大学的时候讲肺炎的时候，讲第一章第一部分老师啪放了一张图，老师跟我说，那时候我还上的不是儿科学上的是成人的。老师说，你看这是一个20岁的女性，因为失恋了，所以就去淋了场雨，然后就开始咳嗽，一直到胸痛，有铁锈色痰，然后她死了。看，这就是她的肺部解剖。当时我记得印象特别深刻，然后特别不舒服。当然我们在儿童当中，对于大叶性肺炎要知道以肺炎双球菌比较多见，还是这些症状，发烧呀、咳嗽呀、有铁锈色痰。其中大叶性肺炎显示的是感染的部位，感染的部位是一个大的肺叶，这是一种病原体。还有一种病原体在临床上也比较爱考，是金黄色葡萄球菌。请大家牢牢的记住，只要跟金黄色葡萄球菌相关的都是重症。怎么理解呢？这句话，金黄色葡萄球菌我们在临床上特别讨厌，它形成的肺炎容易有空洞金黄色葡萄球菌它的凝固酶是阳性的，所以容易形成化脓的改变，比如说脓肿疖子都是金葡菌的感染。所以金葡菌形成的肺炎最容易形成的是肺脓肿脓胸、脓气胸，都是这个疾病。而它带来的临床表现我叫重症，这个病人会有一种感染中毒表现，高热不退，精神萎靡，咳嗽非常严重，这都是金葡菌带来的特征。考支气管肺炎临床上一般不会放在卡血这个地方考，会放在它下面的病因，比如说支原体的感染，我们说刺激性的干咳呼吸道合胞病毒的感染我们说一听有可能是小年龄段出现的憋喘症状。肺部的真菌疾病不考，咱们从来没考过。肺结核我们在这里不讲了，肺结核因为单独的列出一章特别重要。肺脓肿也不怎么会考。特发性肺含铁血黄素沉着症这个疾病一定要让大家多看一看，因为它在儿科当中呢，小儿为主，尤其是3到5岁的孩子，老咳嗽、老卡血，不仅卡血，还有一种喘鸣的表现，因为它的血都从这个我们说咳嗽当中流失掉了，因此这样的病人会有一个贫血症状。除了有卡血之外，还有肝脾大。肝脾大呢也是病态造血的一部分，因为它有贫血，肝脾就回到了胎儿期的大小，所以大概有一半的病人都能够发现肝脾大的特征。最重要的是，如果胃液当中、痰液当中找到了这个含铁血黄素细胞，就能够确诊了。换句话说，如果这个孩子你觉得他有慢性咳嗽，你也猜不出来什么病因，看见这几个字，这个疾病就诊断了。肺出血肾炎综合征这个不怎么考，肺栓塞、动静脉漏、异物吸入这些都不怎么考。关于异物吸入稍微多说两句。异物吸入一般不会作为一道单独的考题来出现，但是它有可能会出现我们最后的那个病例题，就是一个非常大的病例分析。比如说这个孩子开始有咳嗽流鼻涕、咳嗽，然后呼吸快的表现，在这个时候我们要拍一张胸片，胸片当中其中能够除外的就是异物吸入这个现象。因为我们的右侧支气管比较宽比较直，所以一般来说异物都是坠到右边，有可能会发现新颖的一个反常大小有可能会形成一个局部的肺部张。
这是关于卡血。说到了不同程度的卡血，也会涉及到一些治疗。在治疗当中，我们并不涉及到具体药物的剂量。1度的卡血，大家想想我们说的是什么？比如说痰中带血呀，咳嗽的比较剧烈的一点，大家说，哎呦，我这是不是卡血了呀？你一看纸上就那么一个小小的头发丝儿一样的，用治疗吗？肯定不用治疗。但是如果是2度的卡血，它的失血量相对比较多，我们就需要紧急处理。注意半卧位。如果是个大卡血，啪啪的往外喷血，因为怕他误吸，要给他头低脚高啊，给他倒着。镇静当中，我们会选择苯巴比妥。止血的药物基本上不考啊，你要愿意看一眼也没所谓。要保持呼吸道通畅，可以手术止血等等。下面这些方式基本上我们在考试当中从未涉及过。当然还要针对一些病因的治疗，有一些孩子你最后诊断的是由于异物引起的慢性咳嗽，出现了卡血的症状，那最核心的你要把这个异物给它取掉。所以对于卡血，我们说来归齐，最核心的就是那一张表格，就是卡血的分度。第3节是临床最常见的症状之一，咳嗽。咳嗽其实要讲起来能讲非常多，但是在考试当中出现的难度不大。卡血最常见的病因是呼吸道感染，这个大家应该都有共识了。各种病因吧，感染是一个，还有一些变态反应性的。这里面爱考的是咳嗽变异型的哮喘。这个孩子咳嗽，总是咳嗽，不缓解，用了抗生素没用，用了抗病毒的没用，做雾化管用。反过头来验证你是咳嗽变异性哮喘，以咳嗽为单一表现的。还有像异物吸入，我们曾经见过的异物吸入，比如说小花生粒儿，比如说针子我们还有见过像纽扣电池塞的比较深，一下卡住。有些是突然间就会出现急症死亡的，也会有这种现象。压迫呼吸道疾病，我们基本上在儿科的主治考试当中肯定不涉及。脓胸、脓气胸说的考试也很少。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疾病，在这里面我们不用详细的去了解。对于诊断和鉴别诊断来说，它有的时候能够指导我们有下一步的思路。所以复习咳嗽这一章节是跟呼吸道系统疾病密切相关的。你要想到，如果这个孩子咳嗽，声音嘶哑，注意大家要跟我想如果说咳嗽突然间有声音嘶哑，他的咳嗽声音呢像小狗一样，有呼吸快、呼吸费力的现象，你要怀疑是什么？他有可能出现了喉炎的表现。那如果它是一个咳嗽，有丝儿丝儿拉风箱一样的声音，点头呼吸，吃喝变得很差，它有可能出现了毛细支气管炎，出现了憋喘的症状。如果他最开始有过一个剧烈的跑步，一边跑一边吃东西的病史，出现了一个剧烈的咳嗽，然后咳嗽就消失了，过了一段时间又开始出现了咳嗽，有可能还伴有发烧，我们叫2重性的咳嗽。你得想想是不是异物。所以咳嗽的时间也好，声音也好，性质也好，都跟临床的疾病有关。处理原则根据他病因不同，如果这个孩子是我前面说的刺激性咳嗽，5、6岁，胸部的听诊没有任何的问题，拍了一张胸片，上面有碘片影，你要考虑做什么检查？你应该查血常规，你应该查支原体。如果支原体阳性，它需要使用的是阿奇霉素，说的简单一点。如果这个孩子反复的咳嗽，比如说在早上或者是在晚上尤其严重，用了抗生素，用了1轮或者2轮抗生素效果不好，尝试做雾化，感觉症状明显缓解，
你要把它当做咳嗽变异性哮喘来处理。对症治疗，这些治疗方法和治疗药物不需要考虑啊，不需要去背了，因为我们不怎么在这个章节不会考的。外科手术也谈不上，这个大家都不用看。第4节是呼吸困难。呼吸困难指的是频率、呼吸的强度、呼吸的节律有改变。换句话说，我们认为呼吸特别费力。第一点对大家的要求就是能够识别什么样的孩子有呼吸困难，大家要很敏感，因为我们要做题嘛。题目当中一旦出现了像鼻山、点头、三凹征、张口、耸肩，这些字眼都意味着这个孩子有呼吸困难的症状。这是从概念上来判断。从原因上来判断，有可能是跟上呼吸道相关的，比如说鼻炎啊，比如说这个 Perry-Robin 综合征。当然这个疾病本身不考啊，不考。还有可能跟下呼吸道，比如说他是一个严重肺炎的病人，还有可能跟先心有关，严重的先天性心脏病也会出现呀，也会出现呼吸的费力。严重的贫血，还有一些中毒、脊髓灰质炎、神经肌肉的疾病、感染性多发性神经根炎都有可能会出现呼吸改变。所以我们就要判断它到底是一个肺源性的，还是心源性的，还是血源性的，还是跟这些我们说异症性的啊。这个就是其实没什么大病啊，紧张、焦虑出现了这些呼吸困难的表现。你在特别紧张的时候觉得喘不过来气，我们也见到过这样的小朋友。诊断方式，这张表格其实还是挺重要的。这张表格呢，我们在考试当中曾经有1年考过，后来就再也没出现了。就是判断吸气性的呼吸困难还是呼气性的呼吸困难。咱们想一想啊，吸气性的呼吸困难，举一个典型的疾病，我一般比较习惯于拿疾病来让大家理解。喉炎，咱们的喉长的就是一个漏斗形，如果在这个基础上有炎症，就会肿，本身就是个漏斗，你最窄的那地方你再肿了，气儿就进不来了。气儿进不来，这个孩子会有什么表现？就是我形容的这个声音啊，我学的一定就是喉炎的表现。吸气呈现一个三凹征，吸气像是延长的，因为他努力的抢吸气，所以呼吸的次数反而是减少的。还有一个高调的喉喘鸣，有可能是上呼吸道的炎症啊，或者是异物，都会引起上呼吸道的一个梗阻现象。但如果是一个呼气性的呼吸困难，换句话说，这个气儿啊进是进得来，就是有点出不去，说明问题在下面。比如哮喘的病人，吸没事儿，呼半天，甚至他们会有一个端坐呼吸啊，坐起来，这种呼吸状态，他们的呼气时间延长，所以还会有一个喘鸣音。你看他们的描述方式是不一样的。严重的肺炎、哮喘发作都可以这样。混合性的，进气儿也困难，出气儿也困难啊。比如说肺炎的病人，同时出现了肺部的罗音啊，肺里面噼里啪啦有水泡音，呼吸呢有点浅，像点头、耸肩这些字眼大家要了解和熟悉，因为这些字眼比较容易出现在考题当中。心衰，左心衰典型的表现就是夜间阵发性的呼吸困难。右心衰呢，主要是体循环淤血，比如说肝颈静脉怒张等等，
这个说实话，我们心衰考的不太多啊，在我们考试当中出题几率比较小。还有一些先心病，先心病的考点一般不是在呼吸困难这一块，所以我把这块跳过不讲了啊，大家也不用去仔细的去背，因为先心病的考点一般是谁向谁分流，在胸片上哪个心房大，哪个心房没有变化啊，一般是在考点是在这个部分。还有像心包缩窄，心脏外面裹了一层厚厚的盔甲，比如说有大量的心包积液，你在听诊的时候就有可能会听到心音很遥远，就心脏泡在水里了嘛，心脏泡在了一个酒坛子里面，想听心脏的跳动，心脏自己也跳不动，你听也听不着，所以会出现一个心音遥远的现象。但是这类考题在我们的考试当中不太多见。下面这几个基本上都不怎么考，所以我也不跟大家详细说了。病因治疗啊，当然你要猜测出来它的病因是什么才能给予治疗，比如说喉喘鸣，把气道打开就可以了。比如说你是哮喘，你也要做雾化。但如果你是肺炎，你可能除了给予一些氧疗之外，你还需要给予一些抗生素给予一些雾化的药物进行病因治疗。如果严重的病人可能会需要气管插管。我们在这里不详细说，但是呢，到呼吸系统疾病的时候还会涉及到血气的解读因为我们最后发现很多同学在血气的判读上总是觉得不熟悉，记不住这些 pH 值二氧化碳分压等等。治疗原则在这里面我们强调这几个部分，氧疗这个地方有可能会考因为曾经肯定是考过还不止一次。对于氧疗下列的描述哪一项是正确或者是错误的？给氧的方式鼻导管、面罩都有可能，包括像口罩、面罩。氧浓度呢，一般在30%到40%，如果严重的缺氧，氧浓度是可以上调的。这里面要注意时间，60%的吸氧时间不能超过24小时，100%不能超过6小时。尤其是新生儿、早产儿，他们用氧的指征把握得更为严格，因为我们担心会出现早产儿的视网膜病变。下面还有是关于气管插管机械通气一些指征，这部分内容完全跳过，不用看，肯定不会考的肯定不会考的。我们来说第5节青紫，看起来紫，指的是皮肤黏膜比较浅表的毛细血管血液当中，注意环延型的血红蛋白增多，大于50克每升，或者是变性的血红蛋白，也就是高铁血红蛋白含量超过了血红蛋白总量的 15%， 这2个数值要记住。青紫最多见的就是像口唇的青紫、指甲的青紫、鼻尖的青紫。分成不同种，有中心性的青紫，血氧饱和度它是下降的它有缺氧的表现。还有呢，周围性青紫，我们说在皮肤比较冷的时候，我们就说哎呦动动手都紫了，这说的是周围性青紫，血氧饱和度没事儿，它也没有缺氧的现象。还有一种跟中毒相关，就是变性血红蛋白血症。我们来看中心性青紫，在这里面法4心脏病法4是一个绝对的重点，因为法4是我们婴幼儿时期最常见的青紫性的先心病，它有很多剂型，我在这儿稍微简单带大家复习一下或者叫预习一下，就看你自己的这个知识储备情况了。法4的病人有这么几个特征，熟悉我讲课的我知道我爱画图，我就想让大家把心脏这事闹明白，因为我当年上学的时候对心脏简直就是一片懵直到现在终于慢慢理解了，心脏长这样，我现在画的就是正常的一个心脏的样子，这是左，这是右，所以换句话说，我画的就是你心脏长的这个模样。这块有一个时间隔缺损因为你看我画的这都是没连着，然后呢我画一个圆在这里，什么意思呀？这个叫做主动脉气跨，主动脉
脉同时接受了左边和右边的血，换句话说，这主动脉里面就混入静脉血了。但凡你混入了一点点静脉血，全身就会出现青紫现象，主动脉齐跨，室间隔缺损。还有什么表现呢？这边是右，这是右心室。右心室我一般这样写，叫做右心室流出道的狭窄。这右边的血往外还打不出去，右室流出道狭窄，那右边就得使劲使劲挤，使劲挤，使劲挤，把右边的肌肉就给练得肥大了，叫做右室肥大。这就是法四最基础的4个病变这是我们最基本你一定要会的这一部分内容。它是一个右向左分流的先心病。这样的病人如果是心源性的，这种青紫就算你给他100%的氧气也不能够缓解，因为它是跟心脏相关的。但是如果它是一个跟呼吸相关的，比如说它是早产儿的呼吸暂停，吃奶没劲儿了，不喘气儿了，这种青紫你给他一些氧气支持有可能会缓解的它跟呼吸系统相关。当然还有一些重症肺炎，大气氧分压比较低，这个疾病肯定不考，大家不用看。前面咱们说的是中心性的青紫，还有一些呢是周围性的青紫。比如说我刚才说的冻得我手都紫了，这典型的就是寒冷的时候血管收缩手发白，手指甲发紫。我在冬天的时候这个如果开车过来或者是如果骑车过来的时候，手就会出现这种现象，这就是个周围性青紫。当然在休克的时候也可以出现，咱们临床肯定会考关于休克的题，一定会考，有可能会放在大题里面考告诉你这个孩子有频繁的呕吐或者是拉肚子，随便举例子次数越来越多，这个孩子精神不好，意识反应差，特别爱睡觉，甚至有点叫起来有点困难，有点神情淡漠的表现，血压测不出来，手指甲是青紫的，四肢是厥冷的，那他就是一个休克的病人。还有一种是变性血红蛋白血症，如果当血液当中含有3价铁的血红蛋白增多，它就会失去携氧能力，这个时候也会出现皮肤黏膜的发紫。诊断，这个诊断和鉴别诊断基本上不怎么考，跟大家说不怎么考，所以大家其实不用怎么看，你要问问是不是早产，有没有肺部感染，然后就做查体假如说咱们假如说这个青紫在喂奶之后发生，这是一个33周的孩子，现在喂奶之后就开始有青紫，它有可能是早产早产引起的呼吸暂停，它是一个呼吸性的青紫。但如果这个孩子是在吃奶的时候发生的青紫，它就有可能是一个鼻咽部的一个结构异常一吃奶发现有氧气的进入困难出现的青紫。所以青紫发作的时间是我们需要考虑的。还有像新生儿红细胞增多症也有可能会出现青紫这种青紫一般持续2周左右，然后就慢慢消失了。还有跟心脏相关的，比如说主动脉缩窄伴有动脉导管未闭，这种疾病一般不怎么考咱们先说不怎么考。比较在临床常见的，比较容易出现在考题当中的，其实是我们说的持续性青紫，也就是说青紫型的先心病法四这是我们唯一能够出现在考题当中的。关于法四应该这么写关于法四爱考的点太多了。法四长什么样我刚才已经问过了。这样的小朋友走着走着就蹲下来，走着走着就蹲下来，你也要想到是法四。如果这样的病人已经被诊断法四了，现在在大哭大闹的时候突然间晕了，你要能反应过来他是一个
阵发型的缺氧发作。法四当中，它是谁向谁分流？法四当中有一部分是右向左分流啊，它是一个主动脉齐跨，主动脉接受了左右两边的血液。当然，法四的治疗一般不考，因为它最终就是靠手术治疗，这跟我们没关系了。其他的疾病啊，其他的这些像什么肺静脉的异位引流什么的，绝对不考，只要了解法四就够了。如果是青紫突然发作啊，有可能是中毒啊，或者是后天性的高铁血红蛋白血症等等。治疗原则肯定还是跟病因相关的。在这里面我就讲一点，就这一个容易出现在考题当中，就是我们说的中毒，亚硝酸盐中毒。亚硝酸盐其实在婴幼儿当中呢，考的就实际上我们在临床病例当中啊，出现不是特别多。亚硝酸盐好发在陈旧的饭菜当中，它们的亚硝酸盐的含量是比较高的，还有一些腌制的产品啊，它们亚硝酸盐的含量也非常高。如果真的是亚硝酸盐中毒，需要记住的是解毒药美兰或者叫亚甲蓝，这个药物是常考的。维生素 C 是一个辅助，对这一点我们在急性中毒的时候还会再说，在这里就请大家额外记住。在特殊情况，书上还会写一些内容，包括像呼吸性的、心源性的应该怎么处理，那些内容不考，不用看。支持疗法不考，不用看。第6节是胸痛，胸痛不太好考啊，实话说啊，不太好考。其实我们做临床医生有的时候也不爱看胸痛的病人，为什么？因为可能性太多，有可能是胸壁啊，胸廓本身有一定的炎症改变啊，有可能是因为我们说这个呼吸的问题，也有可能是因为跟心血管相关的，甚至有的时候我们说过度换气啊，使劲呼吸的时候也有胸痛的表现啊，所以病因很多。这种病因啊，在考试当中不太容易考试。问病史，疼痛的部位和有没有放射啊，这个在成人当中其实更多见，尤其像心绞痛啊，有一个胸痛的放射，有没有诱因疼痛啊，疼痛的严重程度，比如说有没有服用强酸强碱的病史啊，你有跟家里吵架的病史，那你有可能这个孩子就有胸痛的表现。在体征当中看看有没有外伤，有没有胸壁的感染等等，当然还要参考一些辅助检查，比如说胸片啊、心电图啊，然后白细胞的分类啊，有的时候甚至还要做心脏超声，还要做心肌酶等等。我们简单了解一下鉴别诊断，就看看就行，真的就是看看就行。如果他的胸壁已经有外伤了，那你可能需要拍一张片子，除外一下骨折的现象。如果是个带状疱疹，这说实话，这个在儿科当中不怎么出现啊，也不爱考。还有一个就是流行性的胸痛，了解一下吧，真的是了解一下。科萨奇 B 组病毒感染，还有胸腔本身的原因啊，胸腔里面的原因，比如说心血管系统疾病，心脏的病变，川崎病。川崎病实际上出现胸痛的病例不太多，所以你看到川崎病的诊断当中其实没有胸痛。但是川崎病这个病哈，在我们儿科考试当中一定考，真的是一定考，因为现在越来越多的病人啊，你要知道它的几个特点：发烧5天，然后红，什么地方红啊？眼睛红、嘴唇红，然后草莓舌，对吧？然后淋巴结有肿大，然后手脚有肿，后期有脱皮，心脏彩超呢有可能会出现一个冠脉扩张。这其实是一个自限性的疾病，但是它容易影响冠状动脉，所以我们才要治疗。说到川崎病，就大家一定要记着多看看书。呼吸系统疾病啊，你就肯定有咳嗽、咳痰，还有一些消化系统疾病。所以鉴别诊断这一部分呢，很少拎出来单独考，也很少问你胸痛怎么鉴别诊断，一般不怎么出题。治疗2个大的方向吧，一个是抗感染，还有一个是针对原发病。
如果真的是有胸腔脓肿了，你可能这2个治疗就已经不够了，你可能还需要对症治疗和一些手术的方式。